있다면 인생에서 가장 중요한 순간은 언제일까요? 기쁨과 행복, 수많은 감정들이 벅차오르던 그때가 바로 그 순간이었을까요? 좀 내려가시죠 좀.
저희들이 우리의 소원을 꼭 들어주길. 오늘 이 순간은 절대 잊을 수 없을 것 같다.
这个烟花节日终于结束了，我在这边举了快1个小时，我现在胳膊都要酸了。然后现在咱们就回去吧，看一下现在人真的特别多啊。我现在胳膊真是酸得不行了，然后腿已经发抖了，一直站在那个原位置，然后待了1个小时左右。现在我还不知道能不能坐上地铁，好像这个站好像现在不能坐啊，是不是要走到下一个站？刚才看了3个国家的放的烟花，然后刚开始中国的时候，中国放的时候好多韩国人说很没意思，然后确实那个最后韩国放的话感觉还可以吧，毕竟韩国那个是这次主办方嘛，然后韩国确实它的烟花是特别漂亮，然后因为站的我在的位置比较远嘛，然后所以说好像拍的好像也不是太清楚。那今天的视频就到这吧，然后现在我看一下我怎么回家。现在真的人真的特别多。